这个毛茸茸的小家伙其实是只河狸幼崽，此时它正在啃的这块像轮胎的东西，其实是它自己的尾巴。这是一种自我安抚行为，就像人类婴儿会吮吸手指一样。河狸小时候非常的可爱，叫声像小朋友，有着蓬松的毛发，胖嘟嘟的身体，像个行走的马铃薯。其实刚出生的河狸就会主动的往水里钻，但是你也不用担心它们会淹死，因为河狸早就适应了半水生的生活，它们天生就是游泳的好手，并且河狸有很强的潜水能力，它的眼睛和鼻孔里都有一层膜，潜水时能防止水流进入。搞笑的是，因为野外的河狸会把树木、石头和泥土组合成水坝，所以如果把它养在家里，它就会闲着没事干。没有地方筑巢的它，也会下意识地将一些玩具家具堆放在一起，弄成水坝的样子，来满足自己的土木梦。虽然看起来蠢萌蠢萌的，但成年后的河狸体型非常壮硕，牙齿异常锋利，能啃断直径达40厘米的大树，而且经常会被自己啃倒的树砸死。